有没有平常有没有不乖的时候？嗯，会吵架。会吵架？为什么？就是说有人想要站中间，就会抢。哦，就抢位置吗？还有那时候拿肥皂，就是说，譬如说，我啊这个脏脏的，然后我们两个都看到了，我们两个就会一起跑上去，然后有一个其中一个人就会说，哎，是我先来的，然后就开始吵架。你都抢着洗手。然后另一个人就说，哎，明明就是我先来的，然后另一个人说，不然你过去那边坐啊，然后我就跟着。你管我，就说，对啊，我管你呀、啊，他就会吵架。是哦，你们会吵很久吗？吵一下下，大概一分钟完就以为，哎，大家发生什么事，就开始一直讲，都没有吵架。是哦。然后之后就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，又吵架了，然后又不跟对方讲话了，以后又吵架了，又好了，又吵架了。一直联系。哦，那你们一天都吵很多次吗？对啊，很多次，有三四次哦，不止三四次，四五次，五六次，七八次，哇，这么多次，最多有一次，有一次是五次吧，应该。有没有因为这样被妈妈骂？会啊。吵架的时候很惨。